见到复活的云山重回加玛帝国，众人的反应有多精彩。法玛加刑天下尿，美杜莎女王一脸懵逼。众所周知，萧炎为了稳妥的复活天火尊者，特地选了低阶斗宗云山的躯体，结果一举成功，天火尊者摇身一变成了一星斗尊，成了萧炎的第一个斗尊级别的保镖。那么当萧炎带着新面貌的天火尊者回到加玛帝国支援炎盟时，虽然原著里没有详细描述天火尊者在这段情节里的具体表现，但我们可以想象那场面有多逗。加刑天、海波东他们第一眼瞅见天火尊者，肯定眼睛都瞪圆了，心里头那个震惊啊，还以为被萧炎干掉的云山诈尸了呢。他们心里头肯定嘀咕，这云山老贼咋还阴魂不散呢，我们都以为他死透了才敢出来晃悠。特别是加刑天和法玛这俩软蛋，平时就知道窝里横，云山一来吓得腿都软了，他们心里头那个慌乱啊，就像是被猫追的老鼠，只想找个洞钻进去。要是天火尊者故意逗逗他们，假装云山附身，估计他们都得尿裤子。加刑天可能会一边哆嗦一边喊，妈呀，云山老贼来了，快跑啊。而法玛呢，估计会直接跪在地上，双手合十，念叨着，佛祖保佑，佛祖保佑，千万别让云山老贼找到我。就连美杜莎女王都一脸懵，心想，这云山咋又活了呢？虽然气质和实力变了，但外貌还是没变啊，那股子猖狂的气息也是一分没少。他可能会眯着眼睛打量着天火尊者，心里头嘀咕，这到底是云山还是天火尊者？不管了，先观察一下再说，毕竟云山一辈子都在琢磨怎么突破斗宗境界，没想到有一天能鸟枪换炮直接变成斗尊。至于云岚宗的弟子们，见到复活的云山那反应就更绝了，他们一个个都惊呼卧槽，祖师爷诈尸了，然后纷纷跪在地上磕头如捣蒜，嘴里念叨着，祖师爷显灵，祖师爷保佑我们兴旺发达。而天火尊者呢，也是哭笑不得，他心想，我明明是天火尊者啊，怎么被你们当成云山了？不过也好，正好可以利用这个机会吓唬吓唬这些家伙。于是他也故意板着脸，装出一副云山的样子，吓得云岚宗的弟子们更加瑟瑟发抖了。这场面啊，真是让人哭笑不得。